把这个交出来。就找你爸爸妈妈。五岁小女童 KTV 外到处找爸妈，这时遇上刚好从厕所走出来的阿贝，他牵着女童的手打开 KTV 后门，接着两人消失在画面之中。你那照等候啊。然后听到声音，去后面的时候他已经躺在地上了。叫一堆高中生来把我阿公打，然后打得半死，就把我阿公打死，就架出去，然后把我阿公打到快死。一个小女生莫名其妙跟着我阿公去厕所，我走的时候那个小女童还去牵我阿公的手，然后我阿公就说你赶快回去找你爸爸妈妈讲，然后他就走了。目前死者家属有提出伤害等相关的告诉，然后那检察官依现在依既有的事证持续查证中。